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家。深宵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無情快要對我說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。